忍不了了，忍不了了，一点忍不了，先踹一脚再说。嘿，早啊，兄弟们，还是这个时间，还是这个地点，走，咱们把昨天装的货给它去卸掉。biu biu， 昨天是从上海装了3吨的普货，送到南通如皋长江镇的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半，咱们已经到卸货的地方了。进这种大厂里面卸货就是比较麻烦，还要登记，还要戴安全帽。下车必须要戴安全帽。我天，这帽子好脏！哎呀，我早上刚洗了头。把车停好，第一件事情先把门打开，等他们过来卸货。我说我打不开这个门，你们说我连门都不会开，要2边一起拉才能打开，我这不还是打不开呀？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让卸货的师傅帮忙研究了半天，他也没打开。这个密封性也太好了吧，到最后还是我把旁边的门打开透点气，然后后面的门才慢慢打开了。货主说卸货的时候要在平台上操作一下，要有轨迹，所以咱们要打开一下满满平台，拍个照片上传一下轨迹。卸完货了，来办一件兄弟们最惦记的事情，打黄油，6000多公里了，先打个黄油再说吧。OK， 把车先放这地方，让他们先弄着，然后我去拿我的车牌号。扫个小黄车。我有一个车牌号，到了好多天了。顺丰的，顺丰哦，邮政的。叫承弄娟。哦，对对，到付20啊。好嘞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从今以后咱也是持证上岗了。新牌落地，顺顺利利，从此以后你我风雨同舟，不求大富大贵，但愿平平安安。让这个打黄油的师傅顺便帮我装一下，这个是我在抖音上面买的卧铺套，夏天了太热了，所以铺这种卧铺套要稍微凉快一点。当当当当，是不是挺好看的？再把我买的窗帘装在上铺遮挡一下。这个窗帘没有大的用处啊，我就是觉得好看，所以我才买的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，是不是仙气飘飘？这次回南通的主要任务就是把我的车牌给装上，然后再把我的快递该拿的都给拿了，顺便再把我车子的轮毂给喷一下。完蛋了，这个颜色好像买错了，跟上次好像不太一样。上次那个是玫红色，这个是桃红色，这个颜色略微有一点太鲜了，太艳了。算了，就先这么喷着吧，颜色区别也不是太大。上次喷的时候没有擦轮毂，这次要擦一下，把它擦亮一点，然后再喷。喷这个纯粹是个人爱好，没有别的用处。下次你们在路上看见这种颜色的轮毂，那大概率就是我的车，没错了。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在靜默夢內超出好友關係，為在暗裏愛你暗裏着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。OK， 搞定了，板板正正，干干净净，再过来加点油，明天就可以出发新的征程了。哦吼，BBQ 了，又搞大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程程，当前坐标在家里呢。我就不能在家，一在家我一觉睡到了9点钟，偶尔一次应该不耽误买帕拉梅拉吧，兄弟们。赶紧起来刷个牙洗个脸收拾收拾，该干嘛干嘛去。今天外面又闷又热的，还下着雨，我说话的声音都变了，我估计可能我是扁桃体发炎了。我先去大药房买个药。一人一车安全骑行，扫个小黄车。长江镇春江花苑卫生室到了，拿点药。医生说让我挂点水，我说算了，买点药吧。咳嗽而已，应该没必要挂水，就这么一点点。今日消费77个原子，空腹吃药对胃不好。给你们表演一个煎鸡蛋啊！表演一个煎鸡蛋啊！哦吼，表演失败。早饭吃好了，药也吃好了，过来帮我满满平台上面的车辆信息更改一下，要不然的话我接不到冷藏的单子。
上次从云南拉的葡萄还是一个朋友帮我接的单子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不知不觉一下子睡着了。等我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已经是下午的3点钟了。不过我是接好单子才睡着的，我这个货要晚上6、7点钟才能装，所以我才那么安心的就给睡着了。哦，对了，兄弟们，孕妈妈开始给卡友们免费体检了，现在开始网上报名，23号报名截止，报名上的卡友6月27号到6月28号到宿迁溶液物流园免费体检，每天限150个人。3点20了，兄弟们，早上那2个鸡蛋有点不顶饿了，来超市里面买点菜，然后回去做饭吃，做完饭吃完饭去装货。买菜是一个比较让人头疼的环节，我每天都不知道该吃什么。1、2、3、4，巴拉能量 B。哦吼，巴拉能量还没有失灵。来，第一口粉丝先吃，粉丝先吃。哎呀，别客气，你不吃，不吃我一口。吃完饭洗个澡再走。喷香的。今天这个雨下的比依萍找他爹要钱那天下的都大。走了，收拾好了，咱们现在出发去装货。距离装货地就10公里的路程，扭个腚的功夫，咱这就到了。喂，你好，我已经到你方位的这里了。就是在这个尖锐花边纺织门口是吧？挂那么快啊？完蛋了，BBQ 了，这把又搞大了。刚才进来的时候雨下的太大了，再加上我这又是新手，技术不太好，电线太矮了，又挂到电线上面去了，把我的空调都给我挂异味了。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下小雨，2个师傅帮我弄了个把小时，才算是弄好了。这货装的浑身都给我淋透了，头发白皙了，淋湿了。走了，出发去南京。如皋到南京200多公里，3个多小时，这不轻轻松松稍微 easy 吗 ？Let's go， 走你，出发。天黑路滑，雨下的又大，也不敢开得太快，下路就走了个把小时才开始上高速。咱们今天从江安上高速。biu 芝麻开门。失灵了，今天不太听话，因为我是刚办的 ETC 卡，走到跟前了，我才想起来忘了把 ETC 卡给打开了。虽然只有200多公里的路程，但是现在10点多钟，我好像感觉我已经有点困了。前面这个服务区离我的卸货地方只有几公里，咱们也不下高速了，今天晚上直接就在服务区休息吧。因为下了高速之后，我也不确定收货的位置好不好停车，所以咱们今天就在距离卸货地的位置最后一个服务区休息。停下车已经1点钟了，今天在家也洗过澡了，直接就睡觉吧。欢迎收看新手冷藏女司机的拉货日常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程程。当前坐标在江苏的南京，这个位置就是昨天晚上的露营地，一个断头路上面。原本说好今天早上9点钟卸货的，现在又跟我说10点钟才能卸货，所以咱现在也不着急了，起来收拾一下，然后再煮个鸡蛋，煮点玉米。这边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也没有卖吃的，所以咱们今天车里有啥咱就吃啥。煮了2根玉米，4个鸡蛋，这4个鸡蛋够我吃1天的了。吃完早饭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咱们现在把车子开到卸货的厂房门口去。收货人说就在这里等着他们过来接我。这会已经9点52了，打个电话问问到哪儿了。我就在这个神州路上这个门口啊。应该是的吧，我跟着导航过来的。170多件吧。啊，你赶紧啊，我还要装别的货。好嘞。好的。趁着这会收货人还没来，把我这咳嗽药该吃的都给吃一下。我的妈呀，这个真难喝，又甜又苦的。大公司卸货就是比较麻烦，还要拿行驶证去登记一下，然后又给我发了一个马甲，必须要穿着他们的马甲才能进去。OK 了，一切准备就绪，咱们现在进厂房里面去卸货。biu 芝麻开门。估计可能今天是礼拜天的原因，所以今天这里面卸货的车、装货的车都不多，咱们把车靠到月台上面，让他们负责卸就行了。趁着他们在卸货的功夫，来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咱必须留下一点属于我独特的味道再走。这边卸货的速度略微有点慢了，进来个把小时了还没有卸完，那就是趁着他卸货的功夫，然后咱们再把手机拿出来，打开满满平台，找找合适的货吧。
10点钟进来卸货的，现在已经11点半了，可算把这车货给卸完了。卸完货门一关，走你，咱们现在去装货的地方。刚才在平台上找了一票货，装货的地方距离我刚才卸货的地方只有20来公里，扭个腚的功夫，咱这不就又到了吗？看样子今天礼拜天好多地方都不上班，到处都是空荡荡的，平时都没有月台，今天想停哪里停哪里，想怎么停怎么停。今天的这票货依然是从南京出发，贵州贵阳，又是装了满满一车的冻品。OK， 搞定了，这个乘杆打得有点乱七八糟，拿上单子，咱们现在就可以出发了。走了，兄弟们，出发贵州贵阳，全程1500公里。Come on baby， let's go， 出发。忘了打开导航了，把车停下来，靠边设置一下路线，全程1530公里。本次行程2人1车，出发贵州贵阳。彩云之南，我心的方向，孔雀飞去，回忆悠长，玉龙雪山，闪耀着荧光，羞涩丽江，人在路上，彩云之南，归去的地方，往事芬芳，随风飘扬，蝴蝶泉边，歌声在撩荡，汩汩湖畔。开不动了，开不动了。原本我想直接睡觉就不洗脸了的，但是今天化妆了，必须要洗漱一下，这样来回一折腾，困劲差不多又没有了，没有也要睡。晚安，兄弟们。